四个平板电脑，三张蓝图，没白等你这么久。六级套最怕什么？双榴弹。榴弹面前人人平等。看到他了，这招真是百试百灵，出门稳定一个人头，竟然直奔 boss 去了，黑市都不去吗？还得过去补发榴弹。轻松搞定。Oh yeah！他已经尽力了，兄弟们，已经是他身上最珍贵的两件装备了。信号枪必须买，常常有大用。摇摇车没了，果然已经有人进辐射区了。他在打怪，我没辐射板，先走一步。怎么可能就这样走了？我必须等他出来。功夫不负有心人呀。太黑了，榴弹全打歪了。红光。没掉装备，是蓝图的光。不能太贪心，知足常乐，可以考虑打信号枪了。有人，幸好我耳机不错，他就完全没察觉到我。能掉点啥呀？还是粉的。又是五级头啊，这几天全是他。选择这个地方也是有深意的，说不定返回之前还能赚一笔。人机发现人了，在木塔上，我竟然没注意到他。好像装备还可以，可惜啥也没掉。这把有110万，刚才黑市刷出一把钢铁 AWM 要130多万，好贵呀！你会买吗？你是最差的复活点之一了吧？好在开局没人惦记我，否则还是很危险的。有个人，有点脆了，这能掉啥好东西？我错了，竟然还是个红盒子。六包也是可以的。哎，发现个伏地魔，这边还有一个。算了，打吧。本想等他们自相残杀的，想想还是算了，这个也收下。正当我要舔包之时，他又来了。估计穿了个三级甲，两发高爆子弹都接不住吧。666，可以可以，这就很强。既然来了就趴一会儿吧。哎，你是真给面子呀，刚趴下你就来。掉了个头，掉了个枪。好久没看到人买 boss 了，像我这种肯定是不会买的，正常 boss 都不掉东西，何况这种买的。应该打得差不多了，搞定。 AK 还行，带不走，这 boss 就剩一丝了。我就知道，要不我为啥不爱打 boss 呢？只因曾经被伤过。返回了，人没少杀，赚的很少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吧，明天见，拜拜。